娱乐圈中谁最喜欢找朋友为自己做宣传？很多人第一时间想到的都是杨紫，毕竟之前为了宣传香蜜，杨紫真的是发动了半个娱乐圈在为自己做宣传。而实际上你不知道的是，杨紫找朋友为自己做宣传很认真，自己为朋友的新剧做宣传也同样认真。最近马天宇的新剧凉手，我们可不可以不忧伤，要开播了。不过马天宇显然没有杨紫那么大胆，找了那么多人帮自己宣传，他为自己的新剧做宣传也就几个关系特别好的朋友帮着做了转发，而其中杨紫就冲在了第一个。而且他真的做宣传也超级认真的，别人帮朋友宣传新剧一般都是转发朋友宣传新剧的微博就好了，但是他却不一样，他发了自己原创的微博，还为马天宇的新剧做了一段超有感情的文案。在文案中他用最深厚的友情，最感天动地的亲情，最至死不渝的爱情来形容梁生，我们可不可以不忧伤，而且还调侃说梁生为什么受伤的总是你。认真的文案中带着搞笑，一下子就吸引了很多人的关注啊。而网友看到杨紫的这个宣传微博都说，就连梁生官方微博宣传都没有你这么认真啊，为了朋友的心智这么认真的估计也就杨紫了。所以说还真别奇怪为什么杨紫能找到那么多人帮他宣传心智，主要是因为他对别人也很认真啊。别人帮着宣传一次剧，他下次为你宣传剧的时候比你认真更多，这样一来谁不愿意为他宣传呢？想起之前杨紫还找马天宇让他帮忙投金鹰女神的票，也是超级耿直的召唤马天宇赶快去，直接遭到了马天宇的调侃，发微博去吐槽他。但是想必吐槽归吐槽，最后投票马天宇还是会帮忙投的。不过转眼看来这个投票马上就有了回馈，杨紫认真为马天宇的新剧做了宣传，而马天宇还在下面评论调侃他，我可莫逼你发这条微博。杨紫也超级认真的表示，没错，我就是自愿的，真的感觉两个人的互动很可爱呀。所以说杨紫这样性格的朋友真的值得一交，你给他的什么好处他都会回馈你更多更好的东西，有一种滴水之恩涌泉相报的感觉。而他本人性格确实也大方，说一就是一，心里记挂着对方之后有什么事情也帮着他，难怪娱乐圈朋友那么多。